结婚证照片尺寸。根据相关要求，结婚登记照标准为二寸双人合影照片，即 5.3厘米乘 3.5厘米，背景颜色需为红色或蓝色。新人办理结婚证时需要携带三张结婚证照片作为领证材料之一。结婚证是婚姻登记管理机关签发的，证明婚姻关系有效成立的法律文书。正本一式两份，男女双方各持一份，其样式由民政部统一制定。办理结婚证要求结婚的男女双方持本人户口证明、居民身份证、本人无配偶以及与对方当事人没有直系血亲和三代以内旁系血亲关系的签字声明，共同到一方户口所在地的婚姻登记机关申请结婚登记，且男女双方必须同时在场。另外，我国规定男性需要满22周岁，女性需要满20周岁才能领取结婚证。